在我国农村曾经出现过不少时代产物，它们极具农村特色，陪伴了一代又一代人成长。就比如早年农村老人常常抽的旱烟，如今几乎看不到了。那时候的老人们在忙碌之余总是叼着一杆烟枪，吞云吐雾之际仿佛能把一天的疲劳都消除。这些农村老人的烟杆上总挂着烟袋，里面装着旱烟丝，不管走到哪里都要随身携带。见过家里老人抽旱烟的小伙伴应该对那种呛鼻的味道印象深刻。这种烟丝大多是农民自己晒的，之后再卷起来做成烟丝。比起现代香烟，旱烟少了发酵和加工的环节，因此焦油的含量也比较高。吸烟有害健康这件事儿大家都知晓，尤其农村老人抽的这种旱烟更是如此。不过大家也看到了，许多叼着烟嘴的老人年纪都很大，七八十岁的大有人在，更加长寿的也不少。这也就让人感到很纳闷，为啥他们的身体看起来都不错，很少有得肺病的呢？其实现代人之所以有那么多肺病患者，除了和过量吸烟有关之外，生活习惯也是影响身体健康的原因。有专家表示，水对于香烟中的焦油来说是克星，如果人们在日常生活中能够给身体补充足够的水分，那么身体就能够有更好的条件将焦油排出体外。相比现代人一坐就是一整天，有时候一口水都不喝，从前的农村老人整日劳作，身体排汗量极大，因此补充的水分也多，这也就造成了他们虽然经常抽旱烟，但有害物质却能被及时排出体外，患病的几率自然就低了。现如今香烟的品种有很多，有些产品为了找卖点吸引消费者，会在香烟中增添一些香料，这样一来口感虽然变好了，但也多了对人体有害的物质。相比之下，以前的农村老人吸食的旱烟简直就是纯天然产品，除了焦油多一些以外并没有其他的有害物质，这也是从前的老人肺病比较少的原因之一。不过也有人认为以上这些因素并无说服力，还有一个现实原因就是从前的农村老人就算是生病了也不会去治疗，更别说基本的体检了，所以很多老人哪怕是生病了也一样忍着，平时照常下地干活，等到身体极限的那一刻就已经病倒在床上且早早地离开人世，这也就给世人留下了从前的农村老人身体都很硬朗的印象，其实本质上只是一种错觉。不管是抽水烟也好，旱烟也罢，对身体都是有影响的，为了个人健康还是戒掉最好。